近日，李嫣在巴黎被人偶遇了，彼时她穿着白色仙女裙和其他的萌娃们开始他们的塞纳河游船之旅。李嫣做萌娃中间独占 C 位，略显拘谨。此前，李亚鹏与李嫣一起前往巴黎参加某时装秀，李嫣更是为品牌走秀。7月2日，李亚鹏与李嫣现身北京首都机场，父女俩启程巴黎参加2018秋冬巴黎高定时装周。李嫣一身淡蓝色刺绣连衣裙，头戴草帽，中长发披肩，长腿傲人，洋溢着明朗活泼的气息。老爸李亚鹏则一身休闲打扮，伴在爱女身侧当起了挑夫，却难掩满脸的幸福笑意。据悉，这是李嫣时隔1年后再次登台走秀。她在机场街拍中展现的自信大方的模样，相比此番走秀也是有备而来，也令关注她成长的人倍加期待。虽说李嫣有兔唇，但是她在很多方面都继承了妈妈王菲的优秀基因，比如时尚的衣品、优越的大长腿，还有对音乐的热爱。